哎，这么好的方法，你再说一遍。如果你咳嗽、大笑、漏尿非常严重，需要随时垫着护垫、换条裤子，或者说还得随时盯着厕所，那这个时候千万不要着急去找什么机构。我跟你讲，他们根本改变不了你漏尿的尴尬。今天呢，刘教练就教你一个动作，只需要每天在家里练上5分钟，动作非常简单，但是你只要把它学会了，每天坚持练一练，你会发现走路、咳嗽、大笑都会变得不漏了。多少人挤破脑袋都想学，今天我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正在看视频的有缘人。尽管他的前半生有过不少的坎坷，但我祝他从今往后一帆风顺，天庭开心，身体也是健健康康的。你花1分钟的时间就能完全掌握这个方法，不管你点不点小红心，都可以跟着我一起来练。接下来你一定要听好了，漏尿控制不住，你要是这么去提，你提一辈子也没有用，或者是说你这么去夹，你夹2辈子也没有用。很多人呢觉着出现漏尿是膀的问题，每天憋尿，控制喝水量，到最后发现该漏还是漏。我用自己盆底经验告诉你们，漏尿的核心不在膀，而是盆底出现了问题。在你的骨盆底部有块非常重要，但是长期被你忽略的肌肉群，就是你的盆底肌，它向上托举着膀和肢，中间控制着所有的开合，向下呢和尾骨相连接，它起到的是托举和支撑的作用。所以盆底肌一旦失去了弹性和力量，膀失去了支撑，尿自然就憋不住了。而且在日常的咳嗽、打喷嚏、行走、跑跳的过程中，盆底肌全程参与发力，重要的程度远远超乎你的想象。老话说得好，盆底肌有力了，你的漏尿问题才能真正的解决，腰腹才会变得非常有力。但是随着你年龄的增长，或者经历了生育，如果你长期疏于锻炼，盆底肌就会加速松弛的退化。这个时候如果不采取正确的方法把盆底肌锻炼回来，马上就会发现自己不管是咳嗽、走路还是说弯腰，都开始漏尿了，都不敢离厕所太远，更不要去提旅游了。增强盆底肌必须用简单有效的方法，叫盆底肌的呼吸收放法，不用你去跑，也不用你去跳，坐在家里边5分钟就能精准的激活盆底肌。说白了，其实就是有意识的控制盆底肌的收缩和放松，让盆底肌持续的收缩发力，达到增强盆底的目的。盆底肌的力量回来了，那么漏尿的问题自然就慢慢解决了。首先准备一个用来锻炼盆底肌用的蜂窝防爆瑜伽球，它采用的是母婴材质级别的防滑耐磨材质，能中强不会爆。你有了这个瑜伽球以后呢，首先把瑜伽球放在椅子上，然后我们坐上去。注意，坐的时候呢，不是整个屁股坐上去，而是把球和我们的盆底肌相结合，脚踩实地面，做一个夹球提收的动作。吸气放松，呼气上提，吸气放松，呼气上提，重复做这个动作。千万不要小看这个动作，这个动作做的过程中就可以明显的感觉到小腹深处是往上提劲儿的，盆底有向内收紧的感觉。在球的支撑和对抗下，盆底肌持续的发力收缩，就能精准的刺激那些无力的盆底肌，让它们重新激活收紧，从而达到强化盆底、收紧盆底的目的。盆底肌的力量上来了，整个核心的稳定性自然而然就越来越好了，走路都感觉轻松了。而且这个动作它还可以锻炼到深层的核心肌群，所以你每天就把这个动作练习2到3组，每组坚持做80到100下。做完之后呢，我们就放松一下，然后继续去做。最后呢，我提醒一下大家在选择蜂窝防爆瑜伽球的时候，一定要选择材质好、弹力大的，而且不会爆的，这样锻炼起来高效又安全，也更加的舒服。如果你担心买贵了买错了，点我左下角的头像，主页有个商品橱窗，刚好厂家在做活动，特别的划算。